本期讲解一个淘宝无人直播 4.0 9月份的最新玩法，不违规不封号，实现完美税后收入的一个项目。今年淘宝平台刚好开放了无人直播，可以说现在是红库和风利期啊，红利和风口期。淘宝的无人直播经过团队长期测试，是一个非常好的这一个项目。因为淘宝是一个纯粹的购物平台，凡是打开淘宝99%都是冲着买东西来的啊，所以说只要做无人直播啊，基本上他们都会购买。而且还可以做到这一个24小时不间断的直播啊，没有成本非常低，我们只管卖货赚佣金，发货售后等问题跟我没有关系啊。大家看，课程是包括项目介绍、项目准备、项目实操演示、项目的变现方式都总结，都有详细的讲解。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，这些视频课程以及需要的软件全部都提供。如果需要本套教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标题的关键词，比如说是淘宝无人直播，或者是淘宝无人直播 4.0， 就可以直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